这样就可以在那人的虞姬前思念他了。不过我并不这么想，呵呵，大笑。啊，靠我们一个人哪打得过啊？这个魔法使只会回复 HP 而已。大家看起来都很有精神呢。虽然事态比想象中的还要严重啦，但大家好像没什么事呢，太好了。接下来就是城里哦，才刚说完。哎，什么声音？要打仗了吗？是从那边传来的。哎，果然还是要打仗啊！世界和平不好吧？嗨，米娜，发现海员那边好像有什么声音，总是去看看吧。哦，哇，哎呀，大海员，大事不好啦！前辈，请冷静下来啊，把你们全部都杀掉！哎呀，看来发生了很多事呢。哇，又暴走了吗？我不原谅扰乱海里秩序的所有人！黑化哦，把你们都杀掉！哎，黑迪卡，冷静点，闭嘴，刺死你们！他已经愤怒的忘我喽，不妙，要阻止他！黑迪卡，冷静点啊，少女！杀光所有人，太疯了吧！这个海豚踢是海豚撞吧？哎，为什么要打大海员啊？你是没品，怎么可以打魔女啊？哦，赢了，赢了，赢了！好了，冷静点，黑迪卡，黑迪卡，我去自己的。啊嘞，回来了，黑迪卡先輩恢复正常了呢，这是怎么回事啊？旁边还有一堆死兔子，我又搞砸了吗？哎呀，我不是跟你说了不要一个人行动吗？前辈，这是太让人头疼了吧？哎呀，抱歉，我发现这群家伙以后就不由自主的激动了，好强！黑迪卡，哎呀，大海员，你回来啦！你没事吧？不要紧啦，这家伙数量虽然多，但没什么多大本事。哎呀，这是我的坏毛病啊！一遇到坏人，大脑就充血了。口啊，太可怕了啊！他把兔子分尸嘞，还有兔子头。真不好意思啊，大海员，但是你能回来帮我们，真是太好了。这样一来就能阻止那些家伙被兔金叉帝国的家伙侵蚀啊！为什么要点点点？我讨厌战争。哎，没错，世界和平不好嘛，焦急啊！所以他从头到尾一直在旁边，是不是？讨厌你个傲娇鬼！哦，师徒三人组，可爱。第二章啊，几乎没怎么睡呢。不行不行，要向前看才行。我能做到的事情得好好做才行，是为了这片大海吧？为了这片大海，另外一个地方为了这片大地，都是一样的啦。我的使魔三人，哦嗨哟，早安，早安，睡得好吗？睡得很好哦，骗人。先去城里吧。哎，海神城吗？好久没去了哎。是呢，有点紧张呢。公主殿下视线从来没有移动过呢，总觉得有点毛毛的。哎，memo 卡，有礼貌一点。因为嘛，毛毛的啊。真是的，我们该走喽。好啊，了解。就是一个小孩子带三个小孩子的感觉，跟爸爸说拜拜，爸爸拜拜。黑卷，还有 Roboco。虽然用了魔法就没事，但待在海里心情还是有点压抑呢。哎，是吗？感觉要溺水了一样呢。哎，是哦，我本来就不喜欢水嘛。哎呀，我不是说过了吗？我自己回来就可以啦。因为我很想来看一看呐，哈哈。好痛啊！别打我啊！这两个人也是蛮好笑的。黑卷上，
哎呀，大海猿，你还好吗？啊，全身黑的魔女，马九，龙虾子也在，你们已经来啦。对啊，想快点来看海中的世界呢。是这样吗？抱歉啊，你们难得来了，但我现在不得不出门。哎呀，是要去海神城吗？我也能一起去吗？真的假的？什么翻译啊？好好笑，是没问题啦。真的，他太好啦，我一直想去那边看看的。我跟大家很经常提到黑卷桑哦，所以应该没问题啦。真的啊，太好啦。你从刚开始就怎么啦？好痛！都说了为什么要打我？Roboco 是抖 A 哦，为什么啊？好过分！喂，到了 B，我们打海员的使魔真是太好了。没错，选对老板，我知道啦。哎，Roboco，你选错老板啦。哦哟，感觉要到喽！来了来了，不需要来这里，不需要来这里，走吧。来了，哇！哇，这城很高哎，还有月亮，海神城。这个还是那么大呢。没错没错，哎，为什么海中会有月亮啊？那不是月亮哦，那个是沧海的遗珠，它在守护这片大海。哦，是这样啊，明明之前告诉过你了。什么？没事，可别听，那也可以听，小声偷笑，那有听跟没听是一样的哎。哎，海球，你服毒了啊？这个皇宫是不是在干一些见不得人的事？啊，这个的，我知道。会，真是气派啊！还有4道门，哇，皇宫哎！哎，伊萨西布利，哎呀，感觉真的是好久没来了呢。鱼海鸡，欢迎回来，大海猿龙宫，欢迎回来，我昨天见过了吧？大家上，嗨，伊萨西布利，还有黑里卡，谢谢管家老爷儿。公主殿下表示你终于回来啦。是的，大海猿，真是对不起啊，难得你可以在那边悠闲的生活。不，比起这个龙宫小姐，你的身体不要紧吧？不要紧的哦，只是不能使用大型魔法啦。哎呀，发生龙宫这件事以后，那群家伙就开始得意了呢，变成现在这个样子。但是啊，我不想勉强大海猿呢。虽然这么说，要把那个修好，也只能拜托大海猿了吧？是这么说没错啦。大概上不用担心啦，我没事的。大海猿，啊，要是我没有疏忽的话，就不会变成这样。你没有错哦，错的是那群家伙啦。公主殿下表示，我感到十分心痛。大海猿啊，他表示这件事情只能拜托你了。只要我能做到，我都愿意做哦。你应该也听说了吧？这段期间，兔金叉帝国的家伙们入侵的更加频繁，更加明显哦。是的，他们正在不断的努力扩大势力啊。不管怎样，一定要阻止他们。公主殿下十分希望避免战争啊。我也是呢。大海猿，这是公主殿下的心愿哦，而且啊，也是你父亲的心愿。大海猿啊，去修复海之结界吧，阻止兔金叉帝国的入侵吧。嗨，好，所以我们收到的目标就是，我们从陆地上被叫回来，就是为了要去修复那个结界啦。因为有一群神经病的兔子想要攻略我的国家。我得该呢，龙宫，龙宫真的好漂亮哦！再看一下，好漂亮。艾丽卡，
再看一下。好，看完了。我从小时候就很喜欢龙宫，他真是画的很棒。哎呀，结束了吗？是的，这里真是有趣呢。至今为止都不太了解海里的事情，所以觉得很新鲜。海产也很新鲜。哎，这个人到底是来干嘛的？我稍微听到了一些留言，可以问吗？是什么呀？拓金叉帝国是怎么回事啊？跟这个国家关系不好吗？哎呀，这个我之前也告诉过你的。这个就由我来说明吧。龙宫，哇，你是哪位？我是龙宫，您就是照顾大海员的魔女吧？大概吧。我都听大海员说了，真是非常感谢你。哎呀，没有，我什么都没做啦。那个拓金叉帝国是什么呀？拓金叉帝国是一个离我们非常遥远的帝国哦。现在我国海帝国和拓金叉帝国处于战争状态。是呢，可以。战争是这样啊？要 CG 吗？哦，和拓金叉帝国战争持续了很久。不过说到底，还是那边的国家单方面向我们挑起战争的。我们并不渴望争斗哦。如果可以的话，我们希望可以协商解决问题。但是啊，那个国家完全不理我们。哎呀呀，就是说啊，没错，那边全部都是 barbarian。像我以前去过那里啦。Memo 卡是从大海以外的世界来的呢。收油。哎，还真是个偏激的国家啊。如今拓金叉帝国的战力正在扩大，虽然不清楚本意是什么，但听说他们也雇佣了恶魔。恶魔是什么呀？就是拥有非常强大力量的坏蛋们啦。哎，但是也有好的恶魔啦，我认识的一位就是这样哦。是吗？恶魔啊，真麻烦。还有什么来着？结界？他应该也是告诉过他了，超好笑。如字面意思是保护这片大海的力量，只要有结界，拓金叉帝国就不能入侵我国。虽然本来应该是这样啦，但不知道是谁做的，有一部分结界被破坏了。诶，是谁啊？就是拓金叉帝国家伙们啊！我知道的啦，一呆。没错，恐怕是拓金叉帝国家伙搞的鬼。但是啊，在海帝国中，也只有一部分人知道结界的位置。有叛徒！哇哦，那个叛徒啊，我想你应该也认识，就是焦急哦。哦，原来如此啊！但他为什么要做那样的事？是啊，恐怕想背叛这个国家吧，也想背叛于海基殿下，应该是这样吧？哦，不管怎么说，光是背叛国家、背叛身为魔女的大海员也是重罪啊！我们会追踪他的下落的。那家伙跑得可快了呢，鲨鱼好可怕啊！着急。如果能用我的魔法的话，应该可以稍微改善现状。但是啊，我一时大意被秃星叉帝国的家伙袭击。说来惭愧，我中了非常险恶的毒呢。因为这个毒，我不能顺利的使用大型魔法。结果趁乱，结界的一部分就被破坏了。结界这么脆弱，这个国家不要紧吧？没有这回事哦，结界本来没有人能破坏的。但是现在被破坏了，说明问题很严重啊！哎呦，还真是多灾多难呢。创造结界的人是海之大魔导师，也就是大海猿的父亲哦。是爸爸。我们要来修爸爸的结界，有什么事要马上跟我说。不如说，在这个还不知道到底谁是叛徒的时候，跟我说这么多没关系吗？是的，我从大海猿那里听说您的事情，我可以判断你是个值得信赖的人。哎呦，但是啊，刚刚的请您一定要保密哦。我知道啦。虽然他看起来吊郎当的，但他意外的是挺可靠的啦。黑卷上，但我回来谁都不会高兴，没有那种事啊。反正我就是一只瞎子。哎呀，就说了没那种事呀，我还是去死吧。哎呀，怂瞎子啊！好了，我们要去修结界啦，好吧？
哦，大家都在等我，那么我们就准备好出发吧。不如说到底要去哪？哎呀，对了，抱歉抱歉，结界呢一共有6个地方，海上呢、海中啊，还有岛屿各有3处。从哪里开始比较好呢？根据龙宫小姐说的，有几处破坏的比较严重，所有地方的结界好像都有裂痕呢。哎呀，虽然有些远，全部都必须去看看哦。嗯，那黑卷赏要怎么办呢？哦，我有些在意的事情啊，我要去那边看看哦。好啊，大海员啊，龙宫上怎么了？嗯，我刚才就发现了，你有点长高了诶。哎，是吗？不是缩水了吗？是长高了啦。这样啊，我给你一套新的衣服吧。耶，有衣服穿了啊！这样才对嘛，这样才像魔女啊。哦，你看，连那对话框都换了，有个精致的，知道这游戏有多棒了吗？好可爱哟！耶，长高的海员，滴，哇哇，苏巴拉西，很合适呢，海员，很可爱哦。对啊，很适合你呢。大海员小姐很漂亮呢，这是不错的魔法。抱歉，我现在只能做到这些了。龙宫上，虽然觉得你会很辛苦，但我们真的多亏你才能得救哦，真的很感谢你。怎么会？我才是很感谢大家。太好了，海员有新衣服穿了，耶！焦急，我不会让那家伙如愿的，绝对不会。哎呀，别傲娇了，赶快把事情说一说，解决了，好不好？真是受不了你们这群傲娇人，还低守卫。为什么这个龙宫的脸看起来那么智障啊？真的是不太行哎。他在例会里面明明就很漂亮。海员好像很开心呢。哎呀，一不小心就要振作一点才行。从哪里开始逛呢？虽然从地图上看起来是这样的，只要去红色标记的地方就行了吧？相当粗糙的地图呢。嗯，总之先到海上逛一逛吧。赞成。哦，蛮多地方要那个，先前往海上吧。可以先到商店购买好道具。哦，这里出现了 shop item，购买，恢复 MP 跟 HP。哦，这是复活的，那买个5个好了。然后中毒哦，哎，买个5个，为什么是5个？应该买4个就好了。这个好了，完全恢复，多买一点吧，8个。武器的话，我买1个好了。然后装备一下。哎呀，Shaki 上，大海员，这件衣服很适合你哦。谢谢，怎么了吗？有东西想要给你？诶，是护身符的珍珠戒指，希望你平安回来。谢谢 Shaki 上，大海员，不知道秃金叉帝国还会做什么呢？我也会为了公主殿下保护国家的，你也加油吧。好啊，前面有我的朋友，他能把你们送到上面去哦。诶，路上小心。好，好的，Shaki 上，好底烤鸟串。海螺为什么有这个？
绝不允许骚扰海中秩序的人，否则我就要把你刺成一串。哎，霍鲁姆怎么了吗？是被扎到了很痛？反正你 Q 弹软嫩，根本没差吧？怎么回事啊？哦，剑奇鱼，我听 Shaki 桑说过咯，我也会出一份力的，用罂粟把你们送上海面。好啊，太好了，终于不用走那一条超级长串的烂路了。出海。他们现在去哪？这个吗？先到孤独岛吧。这样的话要往西方游开。这里刚刚他叫我不要来的这里。孤独岛，为什么取这个名字？有点忘了。孤独岛，这是埋葬死人的地方。这是个阴湿的岛呢，一点声音都没有。是个很安静的地方呢。福卡米都不讲话。哎，来扫墓的人，有形的东西容易让寂寞感消退呢，这样就可以在那人的虞姬前思念他了。不过我并不这么想，呵呵，大笑。把眼讲得那么文艺，我以为你要干嘛嘞？装模作样。这不太妙吧？血，哇，是谁的？蝙蝠哎，我记得灰色庭园也有他吧？有点忘了。前面应该要打王了吧？有个打王的预感，因为看到回复商人就想打王。哎，交机！哎，衣服变了，不对，比起那个你们来这里做什么？果然还是第一眼看到是衣服变了，这才是我们要问的吧？你在这里干嘛啊？是想来破坏石头吗？吵死了，跟你们没有关系。交机，你受伤了，无日赛内，发生什么事了？快点用你的爱的魔法！闭嘴，不要靠近我！爱的魔法失败了。海源，你没事吧？我不要紧。大海源，我最讨厌你了。交集，我是不会讨厌你的哦。海源，怎么样？有没有被爱的魔法感动啊？吵死了，看来还没有。又要打，你要打几次哥？大海源，大概很痛吧。哦，赢了，意外的打赢了。混蛋！啊，铁打，你看到了吧，大海源，果然是那家伙想要破坏结界啊！就算是这样，为什么会有那么多血啊？鲨鱼好可怕啊！大海源，把石头修好吧。这血应该不是他的吧？感觉另有其人。修石头，越长时真的有点裂开嘞，到底为什么啊？修好了，这样就好了吧？这是第一个。哎，有点不太对劲，是错觉吗？嗯？哎，怎么了？怎么了？怪怪的哦。辛苦啦，怎么样？确实有点裂痕，已经修好咯。真的有裂痕啊？只是有点奇怪耶，总觉得有点不太对劲。不过应该是错觉吧？啊，妹子，不要这么想，你这么想就是事情发生的开端啊。很久没使用大魔法，有点生疏了吧？可能吧。不得了了呢，你这个小迷糊。
绝对没有那么简单啊！大海员，哪里？没卷吗？哦 ，Saki 桑，怎么了？太好啦，我们在巡逻，发现一些比较在意的东西哦。刚才这边的海上飘着兔金叉帝国士兵的尸体哦。哎，这个超让人在意的吧？尸体，虽然只有几只啦，你们要小心一点哦。没事的，我还在巡逻呢。那些家伙不会轻易的攻过来的啦。你只要谨慎的完成被交付的任务就好喽。好啊。虾会线，什么东西？虾给赏也要小心点哦。那么我走啦。但是为什么会有尸体？被淹死的吗？说什么呢，傻瓜？这不是好笑的事吧？哎，消息的事你没说呢。哎呀，海员就是想保护他嘛。那么接下来去哪？这个嘛，去风车岛吧。下次往南方前进。哦，风车哎，可爱的。哦，这个岛看起来比较平易近人一点啊。嘟嘟，哎呀，这座岛的风吹得很舒服呢，想尽情的飞一下。我也是呢，天空很可怕哎，没有那回事哦，非常舒服。哦，它是不能飞的对吧？哎，Mimo 卡，Mimo 卡跟大海猿是可以飞的，一个有扫帚，然后一个你谁啊？是在散步的蝙蝠。哎，有钥匙，来捡起来啦。感觉刚刚那个岛有一个钥匙我没拿到哎，不知道回不回得去。哦，兔兔，是兔兔。啊嘞，哎呀，兔兔，是兔金叉帝国的家伙吗？他们居然还建成。兔兔，兔兔兔，兔兔兔兔，为什么他们会在这里啊？赶快把他们消灭吧！怎么一回事啊？一群不会讲话的，我操，6只哦！好诶 ，You win，还获得了100克兔肉。天哪，兔肉能干嘛？这是怎么回事啊？是焦急那家伙吧？他把情报泄露给兔金叉帝国，怎么会？一定是这样吧？现在这位家伙才会在这里。你说的没错，果然要处置掉那家伙吧？啊，结界被破坏了吗？不，这前面除了我以外的人是进不去的哦。那个石头应该不会被破坏才对啊，是这样吗？如果是这样的话，为什么石头还有裂痕？是用了什么特别的魔法吗？诶，只有我能破坏？没错啊，能接近那些石头的，应该只有继承父亲血脉的我。无论用什么魔法都不可能吧？只要没有使用我的魔法，就不能伤害到那些石头啊。难得是谁？谁那边乱搞事？有石头啊？会不会整颗都是假的啊？果然有种奇怪的感觉，是不是有点神经质啊？要振作一点才行哦。不要，你不要这么想啊，不要那么乐观，妹子。久等啦，这里也修好了，这样就只剩4座了呢。说不定下一个地方也有兔金叉帝国家伙，小心一点吧。好啊，希望什么事都没有就好了。可能还会有可怕的鲨鱼呢。就是说啊，那家伙下次再见到他就把它做成鱼翅汤。
大海员，你有点心神不宁的，大丈夫？哎呀，没事啊，什么事都没有哦。他们这次要去哪呀？哎，大海员！哎呀，阿雷，哦，前辈意外的很重啊。大海员，情况怎么样啊？还算顺利吧？听说兔星叉帝国的家伙都出现了。对啊，石头前面都有哦，不过被我们打跑了啦。连那里都出现了，那群家伙到底在想什么？不过在那之前，交集也出现了。什么？就是在石头前面啊！那只鲨鱼还真学不乖啊。现在要尽可能抓住它才行。啊，要沉下去。然后把它做成鱼翅汤。鱼翅，海豚的翅也可以做鱼翅汤。对不起吧。啊，对了，还有一件事情我忘记说，有兔金叉帝国以外的可疑家伙在这里。好嘞，相信情况不清楚，但能确定不是这片大海的人哦。太令人在意了吧？我也很在意，但是啊，目击者好像被吃掉了。纳尼？发现了被吃掉一半的士兵尸体，可是兔金叉帝国那群家伙又不吃鱼，会不会是他们雇佣的恶魔干？不知道呢，总之你们小心一点啊。那么我告辞了，发现什么就马上向我们汇报啊。好啊，黑迪卡，你们也小心一点。你们也是，还要淹死了，真是的，一个接一个都什么屁事啊？吃掉一半的，不管是谁，好像都可以吃。绣球花岛，好吧。可是我想先去看那个，是不是有漏捡什么钥匙？有，悲伤的恶魔，我甚至连王孩都不能依靠，已经哪里都没有了，也不能对他道歉。你是其中一个 OC 吗？我有点不太知道他是谁，没关系，节哀顺变，节哀顺变。好漂亮哦！哇，还有瓜牛哎，那一种是在下雨呢呀。可是绣球花很漂亮的，綺麗でしょ？但是下雨太讨厌了啦。对啊，绣球花很漂亮。我知道你，等一下，怎么进去？等一下，OK， 我找到了，它这一只叫做子母里，然后它在官网有一个它的小短片，对，所以我对这只角色有印象。然后刚刚呢，在幕前面的那一个恶魔叫大门字吧，我刚好查了一下。因为他戴绿色眼镜的恶魔，也是海球的 OC 其中一个，但是我不记得他有什么故事，就是可能还没有写吧。哇，吓我一跳，看起来好像不是兔金叉的兔子耶。他怎么在这里？我不知道这个是以前版本就有，还是他新加的，有点忘了，因为我上一次看大海员的实况是不知道几百年前的事，而且我之前看的那个实况组，他现在还没拍了。但他的配音配的很厉害，就是挺佩服。我就当配音员太可惜啦。哎呀，真是没有人呢，有嘎单呢，这是挺顺利的啊。好，これで。讨厌，头晕了。真是的，我在做什么啊？要振作一点才行啊！你确定是因为这个原因才头晕的吗？第3个了呢。
接下来在海里咯，不知道他们会在什么时候蹦出来的事。没事啦，出现的话再一起把他们打飞就好了。没错，特别是鲨鱼。不要乱讲话，等一下他们就会跳出来。这次意外挺顺利的，一定是因为有海球的 OC 的保护我们。我不能跟他对话，好可惜哦，都已经坐在那里了。都是人哦，感觉有剧情哦。哎呀，是决绝。哎，焦急在对面的海。说起来刚才受伤了，不要紧吧？哎，样子有点奇怪哎。哎，用棍子戳决绝好好玩，戳，怎么样？啊，有鸭子！哎，鸭子！我去看看，大家休息一下，你们都累了吧？我去就回。海员除了海底生物外，最喜欢的就是鸭子呢。虽然我觉得海鸥也不输给鸭子呢。鸭子啊，嘿嘿嘿，偷跑了啊！靠我们一个人哪打得过啊？这个魔法使只会回复 HP 而已。去看看吧。海员就是心肠太好了，开什么玩笑啊？到底在计划什么啊？可恶！那家伙，哎呀，想不到来到这里会遇到一只鲨鱼啊！哈，好久不见啊！原来如此，你谁啊？只是一只虎鲸而已哦。你是那群家伙的手下吗？那群是什么呀？啊，我只是在散步啦。是吗？海球我知道。海球世界有个公式，就是散步的战斗力会最强。只要谁在散步，他的战斗力就会最强。你干嘛啊？能好好玩一玩鲨鱼，其实也挺开心的啊。好像是往那个方向去了。有喜，我们终于会骑扫帚了，太可爱了！飞，这里吧，有血的味道。哦，岩山都是血呢。哇哟，交鸡，抽烟，事后烟，交鸡，哎呀，交鸡，发生什么事啊？你认识这个鲨鱼啊？已经好久没有虐待鲨鱼了，还算开心吗？是你干的吗？你为什么要做这么过分的事啊？因为虐待弱者是我的兴趣啊！怎么会？刚刚还想给他最后一集呢。呀没得哦。虽然是这么想，但你看起来比较强一点哦。哎，莫非你是魔女？是的哦。哎呀，果然是这样，难怪。哈，不要再抽烟了。说起来啊，怎么了？听说魔女的肉很美味，是真的吗？哎，要跟虎鲸打了，虎鲸出现了。哎呀，是我们海员的魔法很烂呢。我看一下，哎，赢了，不愧是魔女，获得了香烟。啊，痛，你还挺能打的嘛。哎，也对啦，故意找个魔女当对手，挑衅才有点那个吧。你到底是谁啊？我只是在散步的虎鲸啦。哎，不是从很远的海过来的哦，那里很冷。这个虎鲸先生呢，他有另外一款游戏，然后也是在海球官网，大家可以下载看看。
他们的故事，是一个在基地有什么有企鹅、什么海豹、虎鲸，反正就是那种南北极区的故事。哎，算了，反正我咬了那个鲨鱼之后，肚子也没那么饿了。哎，那么我继续散步吧。啊喏，再见啦，马九。傻眼，打完了就跑，好烂哦！这人是怎样啊？啊，着急，待救不？我现在就治好你哦。哦，太迅速了吧！一拳直接痊愈耶！不愧是海之魔女。着急！哎，可爱，你被虎鲸袭击了哟！啊，对了，那个虎鲸呢？放心，他已经走了。是吗？那你为什么在这里啊？我刚刚在另外一边的岛上看到你啦，觉得情况很奇怪哎，就追过来了。大海员，我说了多少次不要你接近我啊？你没听到我说赶快离开这片大海吗？着急，我办不到哦，我必须要修复这片大海的结界。那种事也是徒劳吧？啊？但是就算我一意孤行也要这样做，该不会要打吧？着急，快个爬啦！我相信你不是坏人，一定有什么理由吧？向大家好好说明的话，大家一定会理解的啊。大海员，怎么了？CG，我已经说过很多次了吧？离开这片海。嗯、这是我家，我要怎么离开？跑了，飞回去了。等一下，给我啊啊！米兹给达，真是的，你跑去哪里啦？啊，抱歉，我看鸭子看得入迷了。真是的，不如说现在这一带哪有鸭子啊？啊，鸭子，找到鸭子以外的东西了吗？比如说鲨鱼什么的。我操，你很了吗？啊，不对，这个啊，我看到虎鲸了啦。哎，虎鲸好像不是住在这边大海的人哦。难道说黑里卡说过的可疑的人，应该就是虎鲸吧？他很可疑吗？有一点，不过并不是坏虎鲸，是吧？他刚差点把交吉杀了，大概吧。到底是怎样啊？我不清楚啊。他说他自己在散步，哎，多诡异的好不好？好可疑。但是他又做了那么过分的事，哎，不，什么都没有。我看你什么都看得出来，你们两个人在隐瞒什么、欸？哎，是吗？才没有那回事嘞。好啦，海上的事已经结束了吗？我们先回去吧。两个傻的，一个已经看破了。好了，回家吧。我要怎么回啊？这里吗？哦，这是好天气呢。豆油，豆念。对了，海员，你好久没有吹陶笛了。诶，听着海员吹的陶笛，感觉被治愈了哟。是呢，因为跟治愈魔法配合在一起了。是啊，我就稍微吹一下吧。但是很久没吹了，不知道能不能吹好诶。哇，太好了！啊，着急，小姐在偷听。在这边散步果然很舒服啊。多肉子是吧？龙虾子也很有精神呢。对呀、想去家族旅行呢，听起来不错。偶尔得让龙虾子休息一下啊。
要去的话，陆地比较好吧？龙虾子都去过陆地了，我还没去过呢。那就更要去了。我们的蜜月旅行最后一次海中哎。哎呀，我已经变成老阿姨了。哎呀，不管你什么时候都是我可爱的妻子啦。讨厌，亲爱的。这不错，父母的爱情。嗯，哎，